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要维修的机器叫做 Epson 的原厂联工的印表机这个应该是 L110还是 L120啊？L120。那故障的情况，客户的说法是说打印的颜色印不出来。我们先做一张测试列印。那基本上之前我说过这一类的通常都是墨朗掏空，大多数都会是墨朗掏空，再不然就是喷头堵塞，两种情况。那依照客户的使用情况而定，不一定。有吗？今嘛它灯怎么呢？现在才刚跳出来。L120。可是我现在是黑的，未连线状态。你看你要有插无啊？电脑遐敢有插？你先拿个针筒来做准备。那这测试列印。那 Epson 原厂联工基本上列印量大是会比较好一些的，列印量太少的话，其实就不行。然后机器我们刚开机所以第一次列印的时候，它会先清一下喷头，这个时候是正常的。那旁边剩余的墨水量，其实剩下大概1/3啦，不多，1/3不多。你在印吗？没有，他在做清洁，等他一下。有没有清啊？你不是在点列印吗？我点喷水检查。对。我是点。啊，他会先那个，他机器刚开机，他会先做清洁。这个111的声音是它在试喷。
好了，我们看一下。那现在看到的情况哦，黑色的其实印的不太好，头尾缺很大。那基本上这个应该是堵塞的成分很大，应该缺上下。多数如果缺中间的话，那就可能是墨囊。那红色的部分呢是完全不出。好，那我们一样遇到这种情况的话，优先先检查墨囊。那这台在机器要看到墨囊的话，基本上要先拆机。好，那先把 USB 拔掉，然后螺丝先放松。上盖两个，这种机器拆卸比较简单啊。然后最后两侧。这两侧都打开，然后这边的话就是有，这边就没有。单边起来，侧面的话呢，可以它那边有卡榫，这边有卡榫。原厂人工设计的那个拆解会比较简单一点，好，然后到这里，然后呢这边底下应该是正常来讲是没有连接。好，我们这边也先把它打开好。侧面取下来，这边正常来讲，正常来讲应该是不用取，好这样子，这样整个座位下来，拿起来要了，旁边这个座是要下来的，因为它有两根这个插在这里。然后呢，好，整个座就让它起来。起来之后呢，我们会检查一下墨囊，它的墨囊是不是正常？那后面有卡榫，电量不足，请及时充电。卡榫这边放开。等一下啊，摄影机的电量不足。电量不足，请及时充电。你拿一条 Michael 的借我一下，掉个线啊。那个摄影机不够电。电量不足，请及时充电。再通知电量不足。那我们来插个充个电。电量不足，请及时充电。好，现在这样 OK。那接下来，刚刚墨囊取下来之后，我们看一下，大家看到黑色是空的，墨量，所以也就是说它下去的墨量可能是不够的。黄色其实基本上也都是空的了啦，因为这机器应该久，你看红色空成这样，那很简单的就是说它基本上就是一个掏空，掏空，大家看一下。掏空了墨囊。那掏空的可能性有很多，一种就是说，热胀冷缩时间炼量少，然后热胀冷缩，慢慢的墨水空掉了，这是一种可能性。另外一种就是说，经常性的用到墨水没有了才加墨水，
那也会造成这样子。那这个如果大家有在看我们的影片，一定不陌生，帮拿个纯墨的，我们就这样抽，用针筒，一支针筒就可以解决。做倒墨，把这里面抽满。好，每个颜色都抽满像这样子抽满，然后再把它装回去。好，那接下来就看它。等一下就要做清洁，但是呢，其实可以用一个更好的方法帮助它倒墨，未必说一定要用清洁，用这个方法会更快。等一下教大家一个方法。当机器去到右边的时候呢，它是在底下的那个清洁组那边。好，抽完了再把它装回去。这个时候呢，它是跟清洁组是密合的。那后面这边呢，有一条叫做废墨管线，这条是废墨管线，大家应该不陌生。那我们可以从废墨管线这边直接做抽墨的动作。这里，我们这边抽的时候呢，如果你抽到它墨水出来，它这边墨水会往喷头底下流。不要放开，直接从这边拔掉，这样子，它要出墨水，出的墨水是怎样？这4个颜色直接被抽下去。那为什么要做这个动作？因为呢，它之前有一些红色的或者是说其他颜色都空了嘛，空了，没有意外的话，它就是喷头，它有一些墨水没有进去喷头里面。那做这个动作其实是可以直接把墨水导入它的喷头，这样子比较快啦。要不然的话，我们搞不好要清洁很多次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这个时候直接来做清洁的动作。那它快没墨水了，这个要马上加。那我们先直接，机器我们刚刚没有做关机你再直接做清洁，做喷嘴检查。我们不做清洁，我们直接做喷嘴检查，测试裂印。USB 没有插，这里好。好。年收入取消啊，现在订啊。好，这时候大家看一下红色的出来了，有没有？直接就出来了，看到吗？之前的那个红色在这里，红色出来了。不过它的黑色呢，我们比较一下之前的，它的黑色有改善了一些啦，但是呢还没有完全通。中间这边出来了，但是最上面这一条没有出来，最底下这一条也没有出来。所以这种情况的话呢，就是要多清洁几次，多清洁几次，看看这黑色会不会通啊。然后另外黄色的部分的话，其实它也缺很多。那接下来后面的话要做的动作就是再做几次清洁，然后呢，让它那个喷头看看能不能清得通。那我顺便做清洁。
我顺便说一下，假设说呢，现在这个情况，然后我们做个2到3次的清洁，然后再测试列印出来，测试列印出来的那个结果跟这张几乎是一样没有变的话，那它就是属于比较严重的堵塞了。那如果它是比较严重的堵塞，接下来要做的动作就是先浸泡清洗液，浸泡清洗液之后再做清洁。如果还是没有变，那就变成是说用湿打清洗液的方法。湿打清洗液之后，若是还是没有办法，还有最后一招，喷头拆下来，拆下来做清洗。如果还是不行，就没办法了，就只能够换喷头。大概的整个流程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因为后面的程序比较复杂，我就不录后面的那个过程了，因为后面清洁的时间啊会很长，然后加上后续的处理，我们就先针对前面这一部分的检测呢，跟维修部分，然后就做一个简单的全程记录这样子。那之后我们可以很明显看到之前这都后面有红色嘛，不过在红色的看，红色是完全没有堵塞啦，红色、蓝色都没有堵塞。我们等一下可以看它清洁之后的第一张出来的效果是怎么样。好，那顺便讲一下一般如果说接飞沫管线的话，就是把刚刚这一条管线做一个延伸，接到外面来，然后它的飞沫本来都是存在这个槽里面，它就会变成跑到外面来。而飞沫这一个呢，底下有一个帮浦，这底下有一个帮浦，帮浦接这边底下，这边底下有一个抽沫的，有一个吸沫座，它会吸，这也是一个重点。那一般如果要接飞沫的话，就直接接个这条管线接出来就好了。换而言之啊，如果你的喷头是通顺的话，通顺像这种情况的话，那当你在做清洁的时候，这边是会喷墨水出来的，因为吸过来然后排出来，这边是会喷墨水。当然如果假设说你是堵塞的很严重的话，基本上这边不太能够通。那另外一种方式呢，其实你也可以透过这里，狂吸多一点墨水，看看能不能抽通它。我也这么说好了啦，其实如果针筒直接从这边抽，就我们针筒套在这个后面的管子抽，你抽的时候呢，其实就跟帮浦的吸是同样的意思啊。那当然注意一点，你抽的时候，它会有一个反抽的力量，反吸的力量。当它我们这样在拉的时候，反吸的力量，你不要放手，因为你一放手，它反吸回去，它就会弹回去喷头。所以抽的时候要固定在这个位置，然后直接从这边拔掉。要脱离的时候就是这样子做。这是一些小技巧，跟大家做个简单的说明啊。那其实我也可以直接从这边抽。那我们现在它清洁完了哈，还没，还在用亮灯哈。清洁完之后，我们等一下先印一张。当然我们会希望说它印一张出来，全部颜色都出来。但是其实我觉得蛮危险的。通常机器如果列印量不大的话，通常都会从两端，喷头的两端开始塞，中间是使用的最多的。好，那我们再放，我再拿一张纸。好，来第二张，测试列印。好，这是经过机器清洁后的第二张，我们可以到亮一点的地方来看，会比较清楚。来，这里比较亮哈，这里比较亮，然后大家注意看一下哦。蓝色全通没有堵塞；红色全通没有堵塞。那彩色的部分，黄色。黄色也 OK， 没有堵塞。然后唯一剩下的就是说，大家注意看一下，
但如果影片不是很清楚哦，可以局部放大，我不知道应该是可以的。最底下这边有一条线，塞死了，塞死了。然后呢，这边这个点也塞死了，上面这里其实也塞死了，所以其实它的黑色是属于堵得很严重的状态啦，黑色是堵得很严重。哦，那这种严重，其实，哎，这种严重的话哦，基本上就是尽人事听天命了。不行的话，就是因为印表机很简单，如果你黑色不行，那你就不行了。黑色不行的话，基本上就是它会影响全部。我们把电源关掉，电源关掉之后呢，把喷头推开，推开之后呢，我们要来做一个打喷头的动作，一样把这边取出来，黑色的满的哦，所以代表说上层供应是没问题的，一直是维持满的哈。那要做什么动作呢？我们要做一个黑色打墨的动作。我们看一下啊，这边你可以垫一下那个，垫一下纸巾、卫生纸都可以，垫在这底下，垫在底下。然后呢，墨车可以推一下，推一下，或者不垫也可以啊。基本上我们是不垫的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做清洗液，我们用清洗液来做一个黑色施打。然后因为它黑色堵得很严重，所以我们会打多一点。然后注意一下，这是清洗液，这不是水。那清洗液呢？其他颜色不要打，只打黑色，把它套到那个管子套上去，套上去之后呢，可以打，然后可以从这边打。你看后面底下这边有会打出一些墨水出来，等于是把清洗液从黑色这一端打出来。然后它的打出来的黑色墨水会越来越少，到最后会变成越来越透明，越来越透明。如果做了这个动作之后呢，也没有很明显的改善，基本上那个喷头就是损坏居多了，喷嘴。打了之后也不要后抽，千万记得不要后抽。哦，这个拔起来，哦，打到这边还有的时候中间是满的情况之下拔起来，这个时候一样哈，再做一下擦拭啊、清洁。那等一下一样，我们还是一样哦，会为了要快速一点，然后我会从后面飞沫管那边去做一个抽的动作，我会去做抽的动作，然后基于客户的墨水量已经剩下很少了，我会帮他加一点墨水啊。像一般我们检测这种机器啊，像维修啊，然后如果像这夹住要注意，不要管子不要夹死。好，这样子其实就 OK。然后接下来呢，就是倒墨。那这个倒墨呢，我们用把这个喷头推过去的时候，这个会往上顶，这就是一个吸盘，往上顶，顶住之后呢，我们做后面的抽墨动作。抽墨动作你多寡你可以自己拿捏。为什么我要从这里开始抽？因为我要看到墨水有抽动，有流动。
最好是出来一直出来，没有气泡的情况之下就可以停。哦，当墨水我们抽的时候，一开始出来会有气泡，然后到最后会变成没有气泡，直接就流出来。哦，这样子才代表说它这个一整个是里面没有空气的。这些原理其实说穿了都不值钱，哦，但是就是基础的原理啦。哦，只要懂得原理的话，其实做维修什么的离不开这些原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是直接通电。哦，这里都通电了，然后呢，打过墨了。正常来讲，4色都要出墨，然后等一下它墨水太少了，我们就给它加一点墨水。每个颜色加个10cc 给它。这个它这个原厂人工的墨仓哦，其实容量是不大的，你要加个10cc 就很多了。那加墨水绝对不要加错，加错的话问题会很大。好，那我们开机，那正常来讲，机器如果开机的话，它要是正常运作的。正常来讲，开机之后它会做一个倒墨的动作。你可以把这个塞回去也没关系，暂时塞回去了，不要煮回去了这个。那 Epson 的设计就是它这个瓶子这边是通气孔，这边的结构是通气孔，这很好看。你看，注意它的结构就是这样子。这边也是跟供墨系统、跟墨水夹一样差不多的设计，就是一个通气孔。跟那个半长的原理都很像，这个就是一个基础，原理的基础。那等一下清洁之后呢，开机之后的重点在于我们刚刚讲的，再到亮一点的地方看。我们刚刚做完清洁，我们打完喷头，最基本的第一次清洁或是1、2次清洁，这一条绝对要出来一些。这一条最底下这一条完全不出的，一定要有东西出来。上面这个也一定要有东西出来。如果我们等一下做清洁之后，它还是底下这个没有，好，那基本上我们就会跟客户讲说，你这喷头不行，你这个要换喷头就得要换掉，它就得呈现那种堵死的状态了。当然，如果说真的要依它的话，也是有机会。但是要不断的经由反复的浸泡墨水，那个时间要花很长，很多天。基本上，但是这基本上也不一定会有效，只是说有机会说经过泡药水啊、湿打、清洗液啊浸泡，然后让喷头看能不能通。好，先放一张纸哈，它现在开机一样，它会做清洁啊。清洁，这边灯在闪，代表它动作中。好 ，OK， 待机了，帮我印一张喷嘴检查，希望它黑色可以恢复。恢复的话就 KO 了，就搞定了。如果没有恢复的话，就是大概就是要宣布挂点了。那像他现在的这种情况其实也是可以印。客户如果要用的话，也是可以印，但是回去的话要改成高品质模式，要不然的话，它印出来的话会出现文字断线的问题。好，第一张印出来，我们再跟之前的内容做比对。好，大家看一下哦。
好，看一下文字的部分呢，彩色依旧没有事啊哈。黑色的有一个还不错的地方，就是上面有几个点，最上面这一条线有几个点有出来，底下这边呢还是大部分都没有出来哈。那我们最终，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当然就是尽可能的救了，尽可能的解救了哈。那救得回来最好，救不回来就不行。好，那解救的方法，我们就用原厂的清洗液了，这是原厂的清洗液。然后呢，它是针对那个喷头清洁作用的。那来把 USB 拔掉，然后把电源关掉，拔掉。然后机器空的情况之下，把喷头推开。这是原厂我们在销售的清洗，原厂清洗液。原厂清洗液其实没有那么小瓶，原厂清洗液每一瓶都是大概是1000cc 很大瓶的。那我们的话就是机器分装，把它分装成这个小瓶的。那在这个槽上面下，我们就给它浸泡了，浸人事听天命。个人卖场，你们前2天已经有电话通知过了。好，大概这个加到它有点。那我们是个人，我是个人的，对，还没有成立公司哈。这样子满了，好，情况之下把这个往右边推，好，让我们的喷头跟底下它呈现是它密合的哦，它的墨水就会泡出喷头。那泡完喷头之后呢，之后再做清洁，如果还是真的都没有变化，底下这个该出来的也都没有出来，那就真的要换喷头了，好，就没有救。换喷头的价格跟我们这样维修的价格是差很多的。那这是一个维修过程，好，那就到这边告一段落，提供给大家做参考喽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